音标不用背，这样学快10倍。大喊一声啊，尖角扎人啊，恍然大悟哦，半边圆圈哦，三天没吃小额倒立织件毛衣一，喊句口号一，火车鸣笛呜，呜呜水缸呜，三指咧嘴哎，一指微笑哎，应答一声哎，爱的呼唤 I， 熬夜男孩 oi， 一只小鹅 ear， 挨饿小鹅 air， 五只小鹅 ur， 疯狂呕吐 ow， 老虎咆哮 ow，婆婆泼水 p， 手剥香蕉 b， 两指弹起 t， 小马跑步 d， 轻轻咳嗽 k， 农夫割草 g， 轻轻抚摸 f， 轻咬下唇 v， 春蚕吐丝 s， 电钻打孔 z， 轻咬舌尖，舌尖发麻 ，v。一位老师 ，sh。日头高照 ，z。大口喝水 ，h。大口吃饭 ，ch。蜘蛛织网 ，z。轻轻戳洞 ，ch。小鸟捉虫 ，z。龇牙咧嘴 ，ts。工人伐木 ，z。嘴巴紧闭 ，m。嘴巴微张，嗯，舌头隆起，嗯，气从旁流了，卷起舌尖 r， 白发爷爷 ，ye， 我是老师 ，wa， 你都记住了吗？点个关注再走吧。